来吧。我说能到五百号常住的人，多多少少能受到这边的气息的感染。我也有这种感觉。你感受到了，你感受到了。我能感受得到。为什么？可以说这是不是说简简单单说用一句话两句话能说完？所以说我们举杯，为了美好的明天，喝一口。Cheers。来来来。